兄弟们，这软装家电的更新速度实在是太快了。你就好比这扫地机器人，我家这个是去年10月份买的双圆盘扫地机，而现在流行的却是滚筒加活水洗地。我想说，这才1年还没到啊！还有这个厨房油烟机，之前都是把烟吸走就可以了，而现在却是禁烟机了。不仅要把烟吸走，还得净化厨房的空气。当然，洗衣机也是，之前只要能洗干净就行，而现在都进化到可以蒸汽除皱了，你敢信？就是把这些皱巴巴的衬衫放进去，再拿出来，然后褶皱竟然没有了，跟挂烫机熨烫过的一样平整顺滑，而且价格也是反降不升。就我家这台10套的 Z1 Plus 来说，能洗能烘能护理，但是我发现很多人对洗烘一体机那是真的有偏见。其实最重要的还是看他们的烘干方式。给大家科普一下，现在洗烘一体机的烘干方式主要有3种。第一，冷凝式，市面上最常见的就是这种了，等于给衣物上来个大号吹风机。最大的优点就是经济实惠，不过缺点也高，费电，温度高，但凡有点钱都不推荐。第二，热泵式，这个不错，等于2个循环空调，一边制冷一边制热，利用大温差排除水分，温度控制也不错，不怕衣服被烘坏，嘎嘎好使。不过缺点就是有点贵，没个小万把下不来，咱老百姓还是想整点实惠的。这里就得看看第3种了，分子筛低温烘干，这个真的是补全了前面2种的优点。首先性价比就很可以，我再来讲讲原理。它有一个分子筛的材料，能把衣服的水分吸干，然后再低温揉烘，这样就能做到不伤衣物不缩水。像我用的这款就是分子筛烘干技术，它不仅获得了国际羊毛局洗烘双流标认证，像这些真丝羊毛都可以烘，还能实现精准控温，烘干即停，而且也不会缩水变形。然后就是容量，尽量往大的买，得选这种12千克的大容量，平时床单4件套都可以一次搞定。加上53公分的大桶径，摔打空间大，这样洗涤效果也更好。还有洗涤方式，要选能洗得干净的。这款有个慕斯洗技术，它就是先把洗液和水按照一定的比例混合成慕斯泡沫，然后再均匀的喷洒到衣服上。因为泡沫溶物性更好，加上它的大容量，衣服能充分得到拍打，就算是污渍满满的衣服都能洗得干干净净。而且现在的洗衣机真的是越来越智能了，不同类型材质的衣服都能给你区分开来，专一专户。像它有31种洗烘程序，你别看它这么多，这些全都是一键操作，根本不需要动脑。尤其是羽绒服、冲锋衣这些都有专门设置好的程序，手指一点即可轻松运行。手机还能远程控制，上班也能随时掌握洗涤动态。最后就是售后也是重中之重，送货上门免费安装，这些都是基操，还支持30天通水试用，电机质保更是长达10年。这2点真的是收到我心坎里了。看到这里，如果你还不会选择，那就记住5个字：买新不买旧。记不住的小伙伴点赞收藏。